夏天来了，我们的水果也开始多样化，很多小朋友喜欢吃水果。那么那种经常反复咳嗽的孩子，哪些水果可以吃，哪些水果不能吃呢？我们先来说哪些水果少吃的。第一种就是榴莲，榴莲它属于一个热性水果，很多小朋友舌尖比较偏红，心肺有热，一吃榴莲的话，容易把体内热气给激发起来，就导致一个热性咳嗽，就是热咳。第二种就是芒果，芒果尽量少吃一点，因为芒果里面有过敏源，对于那种过敏性咳嗽、体质比较虚弱的小朋友，这种芒果是尽量不要吃的。第三种就是西瓜，西瓜尽量少吃一点，尤其是冰西瓜千万不能吃。西瓜它属于一个寒性的，可以清热生津，很多人喜欢吃西瓜解暑，但是西瓜同时容易生痰湿，对于脾胃功能比较差、舌苔比较厚黏的孩子，尽量少吃一点西瓜，特别是反复咳嗽的孩子一定要忌口。那我们可以多吃些什么水果呢？像我们可以经常多吃一些苹果，多吃些梨子。苹果跟梨子属于比较平性的一些水果，一天的量大概保持在250克到400克之间，不要吃多了，吃多了也很难消化，很难吸收，就会容易感冒咳嗽。各位家长一定要注意给小朋友调整饮食，调整水果，既可以保证营养的充分，也不要引起小朋友反复咳嗽。